敬拜咱的上帝，是你宝座顶的圣洁和幽高。一开始我就会惊，但是因为我感觉我的台语袂认得，敢毋过我是向遮甲大家分享，因为我知影我是来俄罗斯，然后我是讲话用万主的主，伊是较对咱来敬拜甲尊重的主。咱大家搁来唱这首《坐伫宝座顶圣洁的歌》。
信息上帝，我头前唔知哪个惊吓。你的手的一穿，我拢总袂惊。你的手轻轻牵我，你的手令我袂落伤我。我用我一生互你